本期巧用中药治百病，给大家介绍的中草药是散寒理气的紫苏叶。紫苏叶为唇形科植物，紫苏的干燥叶或带有嫩枝，夏季枝叶茂盛时采收，除去杂质，晒干。紫苏叶的炮制方法是除去杂质和老梗，或喷淋清水，切碎，干燥，至通风干燥处储藏。紫苏叶性味辛温，归肺经和脾经，它的功效有解表散寒、行气和胃。紫苏叶主治风寒感冒、咳嗽呕恶、妊娠呕吐、淤泻、中毒。紫苏叶的用法是水煎内服，成人1天的常用剂量为5至10克。紫苏叶归肺经，能治疗感冒、咳嗽；归脾经，能治疗脾胃气滞，缓解妊娠呕吐。食疗验方：凉拌紫苏叶原料：紫苏嫩叶300克，精盐、味精、酱油、麻油各适量。做法：将紫苏叶洗净，入沸水锅内焯透，捞出洗净，挤干水分，切断放盘内，加入上述调料，拌匀即成。功效：发表、散寒、理气，适用于感冒风寒、恶寒发热、咳嗽、气喘、胸腹胀满等病症。健康人食用，能强身健体、润泽皮肤、明目健美。食疗验方：紫苏粥原料：粳米100克，紫苏叶15克，红糖适量。做法：以粳米煮稀粥，粥成放入紫苏叶，烧煮，加入红糖搅匀即成。功效：发表散寒，行气宽中，适用于感冒风寒、咳嗽、胸闷不舒等病症。紫苏粥是很好的健胃解暑食品。食疗验方：紫苏饮原料：紫苏鲜叶3至5片，白糖适量。做法：将紫苏叶洗净沥干水，放入杯内，用开水冲泡，放入白糖制成清凉饮料。功效：健胃解暑，在炎热天气饮用，可增强食欲、助消化、防暑降温，可预防感冒、胸腹胀满等病症。紫苏叶的禁忌：1、气短、乏力、咳痰无力，反复感冒、气弱表虚者忌服。2、紫苏子为唇形科植物紫苏的干燥成熟果实，具有降气化痰、止咳平喘、润肠通便的功效，常用于治疗咳嗽痰多、肠燥便秘。好的，今天咱们就谈这些，喜欢请点赞、转发，你可以关注中华医疗，学习更多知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